看看新闻网。好，接下来要告诉大家一个消息，小燕子和尔康在一起了。打发打发。对，不过我们说的当然不可能是赵薇和周杰，而是新版的《还珠格格》中小燕子的扮演者李晟和尔康的扮演者李佳航。对，四年前呢，初出茅庐的两个人因戏而结缘。那今天呢，李佳航高调公开了他们俩之间的恋情，甜蜜真的是一触即发。没曾想戏里爱的那么纠结，两个人啊，戏外爱的那么干脆。你看一下，我福尔康。怎么就遇见一个像你这样的女子？对，就是这位深情款款、对紫薇一往情深的尔康少爷，在导演喊卡之后，义无反顾地奔向了小燕子的怀抱。2010年，25岁的李晟和23岁的李佳航共同出演了这部新《还珠》。虽然两人在戏中各有所爱，不过在戏外却开始了一场风花雪月的姐弟恋。你输给尔康了，是不是？尔康，我只能选择一个，对不对？但是两人的保密工作可是做得相当的好啊。就在今年年初，李晟和李佳航再度合作话剧时候，在镜头前那叫一个淡定呢。他就会像个哥哥一样，最多偶尔骂骂我，就是尔康骂小燕子啊之类的那种。我觉得他表演方面天赋都挺高的，我觉得演得比我好多。没有，教了我很多。我说感情当时就已经开始假公济私了。直到几天前，小情侣情不自禁地在机场牵手同行，这段恋情才慢慢浮出水面。我总算把自己的感情给弄清楚了。实话实说吧，我们的秘密已经太多。果然，5月6号0点，李佳航就在微博实话实说，不仅高调示爱，还自曝两人亲密合影。感谢一路有你，你是老天赐给我最好的礼物，谢谢大家的祝福，我们一定会好好的。李晟爱你。故事的女主角当然也挺身而出，立马转发微博，感恩一切，谢谢你，我最好的礼物。事到如今，案子总算破了，没想到那个在爱情公寓中玩世不恭的张伟还颇有几分男子气概。另一直嫌弃他的娄艺潇也忍不住在微博送上祝福，祝哥哥嫂嫂一辈子幸福快乐，将来结婚时我是当伴娘还是伴郎呢？当然啦，最起劲的还要是网友了，这到底是送祝福呢还是挖墙脚呢？尔康劈腿了，完了，这下山要无棱，天地要合了。紫薇和五阿哥哭晕在厕所了。张伟，你还记得大明湖畔的吕子乔吗？还珠格格终于许配给尔康了，皇阿玛的心愿达成了，你一定要幸福啊。娱乐新天地，大家来撒花，曾可报道。